如此强大的结界，看来那灵火便在里面。血雾阵，用凤山血脉浇灌出的血池。看门狗。 你也要答应我，不要撕裂了伤口，也不要磕着、碰着，我会心疼的。进来。你是何人？娇儿，来，我会告诉你答案。那座灵火果然在此处。我的娇儿，你终于来了。你是司马氏，我一直在等你。原来你没有死在白鹿崖大火中。看来娥儿还是听了我的话，将灵火与你相融了。你能坚持下来，我很欣慰。我带你出去。不用白费力气了，我在这儿等你，也不是为了要出去。我这残破的身体，也不可能再出去了。我在这儿苟延残喘的等你，就是为了告诉你当年的真相。飞升诅咒，令司马氏人丁愈发凋零，流着珍贵血液的我们，从统领者日渐沦为八大宫的工具。到了我这一代，已全然失去了自由。八大宫为了诞下更为纯粹的凤山血脉供养灵火，
逼迫我与你母亲结成夫妻。不久之后，娇儿你便带着最为纯粹的凤山返祖血脉降生于世。看到如此纯粹的血脉，八大公贪婪欲生，得寸进尺，想让我们诞下更多血脉，遂将我与你母亲封印在白鹿崖。司马一族应寸步不移守护灵火，还请师祖潜心安于白鹿崖中。这和将我们当作囚徒有何区别？你们眼里还有我们这些师祖吗？我本想和凤山灵火融合，以便获得那强大的力量，来终结八大宫的阴谋。然而灵火威力强大，我承受不了那么巨大的痛苦，有一段时间陷入了疯狂。最终，我只能放弃。如此痛苦，你却依旧选择让我来融合灵火。那真的是迫不得已呀！你有着罕见而纯粹的凤山返祖血脉，定能承受灵火，成为破解飞升诅咒的第一人。但融合的过程中，我们便发现，你血脉太过纯正，需以更强盛的灵火与你融合，否则，灵火会在融合过程中被你的至纯血脉吞噬干净。后来，我便和司马一族的族人共同做了个决定：若我们死得其所，能让娇儿成功将灵火融合，那八大宫便再不敢进犯我司马一族。没错，我们愿意为娇儿融合灵火。我也愿意，我也愿意。司马一族不愿再任人宰割，满足八大宫的贪欲，于是决定共同以血养火，养成那足够强大、能够被你融合之火。然而，血祭一旦开始，我们便发现那灵火仿佛无底洞，100余位族人前赴后继，血祭身亡，却无一人放弃。最终，我们族人用尽了全部的血脉，终养成这世间最强盛的灵火。牺牲全族人的性命，让一个孩童背负如此沉重的命运，该说你们是可怜还是可恨？如若让我们重新选择一次，我们依然会走这条道路。那你又为何会在此处？我怕八大宫发现了我们的计划，我便装疯放火，让他们以为我是发疯放火，杀了所有族人。而为你融合灵火的最后一步，便是需要你母亲为你炼化灵火。我本以为我们的计划便会在这一刻结束。死了，不好！司马恶呢？白鹿崖大火时，施家安插在八大宫中的眼线，发现了奄奄一息的我，于是将我从白鹿崖偷偷带走。原本施家的确是想救我，但我被救出以后，急于想要找到你，让施拥有从我这里获知了破解飞升诅咒的秘密，这引起了他的贪欲。施拥有伙同他的弟子10千旅，从白鹿崖偷走了一小簇即将熄灭的灵火分身，以我的身体作为灯芯供养。同时，施拥有与10千旅暗中打造了白凤山，收集凤山血脉，以血来培养你这组灵火。没错。既然你到了这儿，
万年，只要你不死，凤山一族就永远在，我们一族的辉煌便有重现的那天。只要你把它吞噬了，你的伤势不仅会痊愈，更能让你体内的灵火倍增。除了强大之外，还有一种可能，我在吞噬灵火的过程中，被灵火瞬间燃尽，对吗？你是千万年罕见的凤山返祖血脉，你定能做到我们不曾做到之事。你能如愿了。不好，太尉者出事了。掌门，叶公主传信，已有廖廷彦下落。速热接入林，将廖廷彦绑去太玄峰，否则他应职工族人都要死。是。我感知到了，太尉山的灵火有异样，恐怕这司马娇已经找到了那里。我先行去查看，你速速通知各国公主前往太玄峰布阵。一旦这司马娇现身于太尉山，我便会利用廖廷彦将他引去太玄峰。到时候，我们各国公主合力将他擒获。是。他又头疼了，看来真的是很疼。就是因为头太疼了，才会完全不在乎手上的伤。可能相比起来，手上伤口的疼并不算什么。廷彦，看在你侍奉得当的份上，我可以允你一个度假，还是你想要？蛇兄，你找我什么事啊？廷彦，给，这是入灵让我给你带的信。你背着我先去见入灵了。入灵有说什么吗？他说，让我今天卯时跟他去看什么赤气净天，说是很壮观的美景。那我呢？入灵有没有约我一起啊？好像没有哎，上面说让我一个人去。那现在天色看起来像6点，我是不是要出发了？蛇兄，你怎么了？
庭砚，自从入灵把我的蛇心还给我之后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我常常会想念入灵的气息。入灵应该没有对你的蛇心做什么呀，它一直带在身上，顶多沾染它的香气。那我为何会化成人呢？我知道了，是你的心爱上了他的气息，所以化形成人。那庭砚，我应该怎么办？我怎么样才能让入灵也爱上我啊？蛇兄，你刚化形成人，有所不知啊，人跟人之间的感情是需要慢慢培养的。不妨你拜入灵为师，这样你就可以像待在师祖身边一样，顺理成章地陪着他。可是我已经有师祖这一个师傅了，我还能怎么样拜入灵为师啊？师祖肯定不同意的。你跟他情同兄弟，这点小事他肯定不会不允的。我只是一条灵蛇，怎么可以和师祖以手足相论？放心吧，师祖呢，他只是不善于表达，你在他心里还是很重要的。我走了。师祖，廖庭砚出门了。是。出门做什么？师祖，庭砚让我来告诉您，他去找入灵了。他倒是学会先斩后奏了。是谁传信给叶入灵的？是弟子。我要你办的事呢？回师祖的话，这袁彻看起来平日里也无欲无求的，应该没什么把柄。不过他膝下有一子叫袁商，不知道是不是他的软肋。还有何事？弟子有一事相求，我想，说。弟子想拜入灵为师，还希望师祖恩准。你已化为人形，这种小事日后自己拿主意，别再来烦我。师祖真是同意了，谢谢师祖。这就是赤气景天啊，好美啊，好像极光啊。这常人眼中的五彩霞光，于我而言却是一道无法逾越的屏障。娘，我们真的要一辈子待在这里吗？当年仙魔大战后，我们被鹰之宫从魔域俘虏之子作为奴隶，受尽凌辱。娘本以为那新任公主殷流年是良善之人，傻傻的交付了真心。不曾想你们出生后，还是与我一起生活在这阿杂之地。如今，司马一族只剩司马娇一人，待他有朝一日身故，仙魔之间的屏障就会消失，我们便可重回故土。娘，就没有其他办法回到家乡了吗？极寒之体，传说魔域那寒雨的极寒之体，也可带我们穿过屏障。其实，若是能穿越屏障，到魔界那边，能看到极光之景，要比现在美上好几分。就是那边是最佳观景位呗。那我们能过去吗？庭砚，你树林，你小心一点，这玩意儿跟触电一样，好痛啊！你这个时候还想着关心我啊？庭砚，你如何会被这屏障伤到？你之前不是说你有寒冷的特殊体质吗？是不是失灵了？没失灵啊，你怎么这样问啊？啊，没什么，怪我忘了提醒你。自仙魔两界大战之后，司马氏用灵火设下了这道屏障，阻止仙魔两界往来，所以
仙府和魔域的人都无法穿过这道屏障。怪不得这么大威力，疼死我了！你没有受伤吧？我看看。庭燕的极寒之体，为何对屏障没有反应？父亲，我探查到袁商近日常鬼鬼祟祟的在白鹿崖附近活动。白鹿崖？他去白鹿崖做什么？好像是在等人。他居然敢在司马教的眼皮子底下造次，他是嫌命太长啊！不如这样，若他能死在白鹿崖，不是正好将此事推给司马教吗？旭儿，你有长进啊！继续盯着，找个机会，让司马教先动手，然后我们再出手。好。哇，有什么好吃的？哎，天哪，又来！子时，白鹿崖下蓝银花旁，若是不至，你的身份便会暴露，而你也活不过30。我不只是什么幸运儿，还有别的身份？难道我是个反派？虽然不知道我在心虚什么，但是莫名觉得好心虚啊！你去赴约。啊！你可真是让我好等啊！我好不容易送信进去，1次2次的联系你，你都未曾前来，甚至连半点消息都未曾传回来。看来你真是另寻高枝，准备跟我一刀两断了是吗？这是什么情侣变怨偶之后的激动发言啊！简直就是男方发现女方变心，打电话不接，发消息不回，终于见面后女方知道被男方埋怨，准备吵架的节奏啊！怎么了？不敢说话了？司马娇说不定跟着我过来看戏了，我得小心说话才行。我们之间已经结束了，你以后不要再来找我了。好啊，你果然是变节了，但你可别忘了，你性命还在我手上。怎么样啊？昨日食骨之毒发作的感觉，可还好受啊？我去，怎么又来？好痛！原来我3番2次肚子痛是因为你啊！你这种因爱生恨，用什么奇怪毒药控制另一半的男人，怎么配有女朋友啊？还不如司马娇那个上，光明磊落呢！来啊，我今天就要替原主断情绝爱！你敢这么跟我说话？你真不怕死吗？好，那就成全你。怎么回事？你怎么没事啊？啊？莫非司马娇已经替你解毒了？不可能啊！他要是替你解毒的话，就会知道你的身份，知道你的身份还不杀了你？我什么身份啊？被前男友欺骗的无辜少女啊！谁没个垃圾前任了？你还在跟我装糊涂？我之前交代给你的任务你都忘了？你为何迟迟不动手杀了他？啊？你不想杀我？不想。你为什么不想杀我？既然如此痛苦，为什么不动手杀了我？我现在已经元气大伤，此刻对你来说，
是个好机会。你的修为如今已到了化神期，如何？想杀我了吗？难怪，不是司马娇疑心病重，而是这个身体的原主真的带着刺杀任务进的三圣山。既然他早就知道了，怎么不杀我？司马娇大人，英明神武，心胸宽广，怎么会因为这种小事跟我计较呢？好，司马娇可以不在乎你的身份，庚辰仙府其他人呢？若是让掌门或其他公主知晓你的身份，你觉得司马娇还会护着你吗？威胁人是不是？什么身份不身份的？你别白费口舌了。我是不会因为你去杀了司马娇的。不是，哎，你的半生灵物还在我手上，虽然现在已经不能控制你了，但是只要有他，我就想了一下，他怎么就到我手里了？你继续，有他在怎么了？我杀了你！连一个元婴都打不过，我什么也没做，我变这么厉害了？你只是一个小小的炼器，为何今日竟如此之强？我现在是化神，化神期。能安排这样的奸细见面，这男人也不是什么聪明的东西。司马娇，竟为你做到如此地步，你不要以为杀了我，你的身份就能不暴露了。谁先动的手啊？你的戏能不能不要这么多？我可没有要杀你啊！站住！你之所以背叛我，是不是因为你爱上了司马娇？我不是，我没有，你别瞎说啊！万一司马娇正在听墙角，我以为我喜欢他怎么办？可笑！就算你爱上他，住口！这话你可不能乱说。你每天这样胡思乱想的，很容易生病的。我劝你去看看病，吃吃药，找个地方休养一下，别老想着搞事情，很容易出事儿的。言尽于此。你是何人？我是袁绍。你就是那袁家的软肋，竟然自己找上门来了。待袁彻那边放出信号，我们便和其他宫一起上。遵命。有人在靠近，终于来了。师祖怎么没来？看来他是识破了我们的计谋。若是破了，又怎会让他来？这本就是一场为你准备的宴会，为了杀了你，你去，带上这个，一切如常便好。这个妖女破坏了我们的法阵，先把她抓起来。是不是误会了什么？我不是妖女啊！妖女！还不束手就擒！哪里跑？
师祖，我怎么突然变这么厉害了？你在替我教训他们吗？走吧，去哪儿啊？去死！啊？少公主，您还要在这白鹿崖附近游玩吗？最近各大宫都被师祖盯得紧，月公主再三交代，您要谨慎行事。也怪初回不争气。此时若是伴在师祖身旁的人是他，一切都会方便很多。所以我才要想办法跟师祖偶遇。如果能够讨其欢心，也许就能够帮娘亲渡过难关。可是这金山的人中，只有那廖廷烨一人入了师祖法眼。你的意思是，我连那3灵根的废物都不如？少公主，饶命！少公主，不可随意进入法眼，不是我根本控制不了这个飞阁。奇怪，这飞阁怎么突然停了？有人来了，那是……师祖，拜见师祖。这飞阁不错呀，是个杀人的好地方。难道师祖要在这里杀了廖廷烨？能死在我这飞阁里，算你命好。师祖，弟子愿为您代劳，不要脏了师祖的手。你就是月之宫的？是，弟子乃月之宫公主之女。你来人家这做客，把主人赶出去会不会不好啊？八大宫和师室从我司马氏夺走的，不止一座飞阁。啊！你把我一个人丢这儿啊？这不是我白天看到那飞阁吗？我直接入住5星级酒店了，这景色绝了！这是给我装窃听器了吗？怎么知道我想住这儿啊？你们几大公主搞了这么大个阵仗，连一个魔域奸细都打不过，看来八大宫该易主了。师祖，你说这话的意思是，廖廷烨是魔域之人这事，你们难道不知情吗？那今日搞这么大的阵仗出来，又是为了谁？哦，我们也是刚刚才知道的。不知道师祖想如何处置廖廷烨呢？抽筋、扒皮、拆骨。我会先将他囚禁起来。这么好的福利待遇，
要我在这儿住1个月，我都愿意。再以火炙烤肉体。再烤一会儿就能吃了。再把它扔进寒池里泡着。哇，这是什么人间天堂？最后，被野兽吞噬，再不见天日。不愧是5星级酒店啊，这么舒服啊！那廖廷彦的尸身呢？没有尸身。如此酷刑之下，定然是尸骨无存了。区区一个魔域奸细，能死在师祖手里，也算他死得其所。滚！滚！师祖，廖廷彦虽然犯下大错，但他仍是弟子的徒儿。恳请师祖让我好生安葬他。都说了没有尸身，安葬什么？各位是说，师祖亲自动手杀了那魔域之人？对呀，他是这么说的，所以才要来确认呢。娘，初回，娘，我可算找到你了。那个廖廷彦终于死了。初回，你可是看到什么了？方才我乘着白燕飞阁去了白鹿崖附近，师祖突然带着廖廷彦闯入，而且对他的态度那是极其凶残，还说这飞阁适合杀人。这飞阁不错啊，是个杀人的好地方。廖廷彦都吓傻了。本来我想替师祖动手，但师祖好像要亲手杀了他。竟是真的，我还以为是这司马娇哄骗我们。何必在这猜测呢？看一眼命灯，便知真假了。掌门，掌门，廖廷彦弟子的命灯不知为何突然熄灭，魂魄也照不出来了。看来那魔域之人真的死了，竟连神魂一同灭了。可惜啊，没有廖廷彦做引，我们都不是师祖的对手。哎呀，他早不死晚不死，偏偏这时候死。我看今天就到这儿吧，大家都先回吧。且慢，各位，师掌门还有所怀疑？诸位，师祖冲破封印那日，大伙都是有目共睹的。他是多么的护着那廖廷彦啊！岂容你在我面前放肆？怕什么？我不让你死，你就死不了。哎呦，他从小残暴，对谁都不例外。昨天会护着你，今天未必会护着你。这样吧，为了确保这魔域之人彻底被铲除，师某在此建议诸位再一次去白鹿崖。倘若这名魔域之人未死，当下正是他以为骗过了我们，防备最松懈之时。此时如果查探气息，必能有所收获。师掌门说的倒是轻巧。敢问这庚辰仙府，有谁敢擅闯师祖所在之地啊？那就只有师掌门他来出面了。我愿替师掌门前去白鹿崖一探。好，袁公主，那你此行一定要多加小心啊！掌门放心。
要速速将此事通报给师祖。留步，袁公主。袁公主，我不能让你一个人去涉险。师某带几个弟子，和你一同前往，确保万无一失。都听好了，只要入得白鹿崖，立刻搜寻那魔域之人的气息，一旦发现，就地擒拿。是。告诉我，你到底是来做什么的？来调整作息，放松身心，简言之，度假。你不想杀我？不想。你为什么不想杀我？我不过是一条无辜的咸鱼罢了。但是我想到了一个法子，也许能让您开心一点。成功啦！我为你提升修为，你就拿来做这些。这能让你开心啊，不好吗？其实这里不是我家，也不是我熟悉的地方，还经常莫名其妙的惹来一些杀身之祸。还好有师祖你在，我才能在这样恶劣的环境下安心的做一条咸鱼。快！那魔域之人的气息就在里面。师祖，师祖，这是？胆敢擅闯，难道你们也想尝尝尸骨无存的滋味吗？师祖息怒，弟子是察觉到那魔域间隙的气息尚有残留，担心您的安危，特来告知。既然你如此爱操持，来，把这里清理干净。是。房中只有这一样东西有廖廷衍的气息，看来此人真被杀了。下回再敢擅闯，你这掌门也不必再做了。弟子知错，走。想必这次选拔，定是有人动了手脚。公主息怒，我们入选之人中有一个名为玉蓉蓉的弟子，修为尚算可用。只要他和进山的弟子能盗得血凝花，为月之宫带来数千年的修为，何乐不为？恭喜公主，暗雪和谭木影入选，在我们的计划之中。未曾想那个奴隶出身的叶入灵，竟也入选了。叶入灵虽不比暗雪，但在魔域来的那批俘虏里，算是最有天赋的。他会是我们的第二重筹码。穆尼生资质出众，定能完成公主的任务。不愧是公主的妹妹。西月和婉清两位小姐竟一同入选。一旦有了司马家的孩子，我们便能把灵火掌握在自己的手中。到那个时候，只要杀了司马娇，我们便能取而代之，成为这仙府之主。
有人吗？嘿，这儿不错哎，地势不高，离中心塔不近，不会有同事来串门。在这儿铺一床厚被子，豪华大床房。哎呀，阳光也这么充足，比我之前租的房子不知道要好多少呢。这个乾坤袋虽然品级不高，但补给日常用途绰绰有余了。徒儿切记，进入三圣山，不可与人结怨，只管本本分分的做人，事事不强出头。师傅呀，师傅，我不是出不出头的事儿，徒弟我差点出殡了呀。你好能装啊！小小的乾坤袋，大有乾坤，早知道把所有家当都装过来了。这儿还有个胆子更大的。能在暴躁大魔王手里捡回一条命，我可真是福大命大。我说你们魔域费这么大劲送下来的人，除了比常人修为更差，也没看出有何特别之处。这么久了还没休息，你只需知道只有他能杀了司马娇。少公主有空在此处试探我，还不如想想如何利用她体内的蚀骨之毒，早日完成你我之间的约定。没想到我心心念念的度假在这儿补上了。他竟是在睡觉。庚辰仙府如今这些没用的东西，是故意派他来激怒我，还是真的没用到这种地步？完全没发现他是个魔域的奸细。冤枉啊，祖宗！蠢蛇！我怎会因一个区区魔域之人而头疼？分明是我身体里的灵火在作乱。我倒要看看，他究竟要做些什么。他怎能睡得这么沉？难问。走了。闹钟怎么没响呢？
花还怪奇怪的，晚上还会发光呢。那不是前几天被师祖打飞的妹子吗？本命之火熄灭了。喂！还好，他的魂魄还未散去。公主，我不是嘱咐过你事事小心，怎么这就死了？我死了？我就是看到师祖那里种了好多花，我想摘一朵，然后就到了这里。难道是日月幽潭？月公主。 还好，仙府弟子都有一次脱生的机会，你还是早点做准备，送他去脱生吧。1天之内，命灯灭了2盏，师祖下手依旧如此狠绝。师祖怕是还记着昔日的恩怨，会将仇恨转嫁到弟子身上。哼哼。 你以为他会在乎这些弟子吗？他心里还记着与八大宫的旧账呢。当初我们的父辈……好难受呀！好难受！师祖，我好难受呀！师祖，师祖，把我身体里的这团火拿出来！师祖，忍一忍，把血放出来就好多了。 往日八大宫喝他的血，又让他在三圣山被关了500年，他的仇恨只会与日俱增。师祖对待他们尚且毫不留情，要是有机会直面我们八大宫，恐怕会更加为所欲为啊！殷公主说的对啊，哎，她的意思是说，让我们先下手为强。这。 师祖有灵火在身，其实力远超各位。如果此时贸然挑衅师祖，怕是最后也落得一个惨死的下场。如今师祖虽已练出灵火分身，但三圣山封印尚且稳固，师某还恳请各位切勿轻举妄动。你以为这些弟子为何进山？ 不过是受了庚辰仙府那些老东西的命令，来涂抹我的血跟命。他们都不敢进山，那个人却大摇大摆的来我这儿放松身心。等会儿，师祖，你在监视我？没有，我是个斜眼，我在看那边。 告诉我，你到底是来做什么的？来调整作息，放松身心，简言之，度假。啊？怎么回事？怎么话到嘴边就变了？肯定是这孙子搞的鬼！玄幻世界害我，这里竟然还有真化 buff 这种东西！你不想杀我？不
不想。你为什么不想杀我？我不过是一条无辜的咸鱼罢了，修为低成这样子，多想不开要杀你。当真如此？不然呢？你是不是有什么被迫害妄想症？脑子有问题啊！我死定了，这个 buff 太害人了。救命啊！到底杀我还是不杀我啊？给个痛快吧！第四不敢。这师祖是闭关闭太久，精神出问题了吧？不是。庚辰仙府一开始方向搞错了呀，送什么弟子进来侍奉？我看应该送医生进来给他治治脑袋。走开，臭狗子，别舔我！说兄弟，我细胳膊细腿的，你饶了我吧！你吃了我反而塞牙。你想喝这个？早说嘛！您请哈。哦，不好意思啊，是我不太周到。其实说起来，这也算是我清谷天的特产。只要有这青灵竹在啊，就会源源不断的生出青灵液来。我平常都拿它当奶茶喝，没想到你也好这口啊！这蛇怎么狗里狗气的？能把一条巨蛇养成忠犬，祖宗不愧是祖宗。哎，我这算是又狗了一天。我好难受，我好难受呀！我好难受。魔异的东西你也敢喝？是嫌活得太久了吗？你只不过是过去吃喝了2回，现在便替他说话了。世人皆贪婪，更何况是魔域之人，不是想夺灵火，就是贪图血凝花。他只是比旁人更会作为罢了。逆生石国，紫 A 月之宫的玉蓉蓉消失无踪，连尸体都没找到。这山里又只能进不能出，想回宫都不成了。师祖的脾性谁也琢磨不透，先别乱。无论如何，我们活下去才是关键。如果我们当中有1人能够得到师祖的垂青，成为师祖娘娘，那我们天之宫便能一举成为8宫之首。司马娇果然如公主所言那般残忍无道，我们必须找出她的弱点，早日杀了她才是。凤山灵火已与司马娇融为一体，如果司马娇死了，灵火也会熄灭。这样一来，整个庚辰仙府就无法生发灵气了。我们如何修道？那血凝花是由灵火吸取司马娇的血长出来的，吃了血凝花和司马娇的血，我们照样能提升修为。你忘了公主说的话了？当年她得罪了司马娇，
如若有一天他一个不高兴想要翻旧账，我们都死无葬身之地，还何谈修道？你们叫我来，就是为了商量这件不可能的事情。叶若灵，你别一副事不关己的样子，别忘了，你的族人还在公主手里。我已经给蛇兄安排上了，希望他今晚不要吵醒我，让我睡个安稳的觉吧。这熟悉的感觉怎么回事儿？修仙之人也会痛经吗？太痛了，越来越疼了。明离不是说，这半生灵能牵引廖廷烨的蚀骨之毒吗？怎么他听到召唤之后居然毫无反应？这廖廷烨，莫非真的以为攀上了司马娇，就可以摆脱我们的控制了？哼！好，我且看这蚀骨之毒，你还能挺过几回？蠢蛇，你带了个什么回来？他竟然中了魔毒，你为什么想救他？你知道他是来做什么的吗？什么都不知道就把人带到我面前，你想死吗？这毒不过是魔域用来操控傀儡的小伎俩罢了。竟然直接睡着了。魔族千方百计送进来的，竟是这样的人。看来他比那些蠢货聪明，不仅没到我面前来找死，还笼络了那条蠢蛇。如此深沉的心机，配得上这张脸。师祖，
我怎么在您的店内啊？演得不错，你竟敢利用那条蠢蛇，把你带到我的中心塔上。我猜可能是昨天晚上我肚子疼，我疼晕过去了，然后蛇兄担心我，他想让您救我，我没有想要麻烦您的意思。哎，我肚子不疼了。喝了我的血，自然不会疼。我喝了您的血啊！敢吐我就杀了你。您的血还有止痛功能啊！不仅能止痛，还能增进修为，这世间无人不想要。不用算上我，我不太想要。你现在的样子，让我很想立马了结了你。别！我怕脏了您的手，我。既然如此痛苦，为什么不动手杀了我？因为无缘无故、无冤无仇。哼，在这世上杀人，不需要冤仇，更不需要缘故。比如现在，无冤无仇、无缘无故，我就是要杀了你。你又能怎样？我不能怎么样，我也打不过你。你要我杀，可我偏不杀。日后换你来伺候。我啊，我先走了。无冤无仇，无缘无故，就不想杀我。庚辰仙府哪个人不惦记着我的血？要不是只有我能供养灵火，要不是灵火能滋养整个庚辰仙府，要不是他们打不过我，我早就被分而食之了。魔域一直想毁了庚辰仙府，熄灭灵火，应该杀了我才是。怎么，他不想杀我？今天过得这么惊心动魄，我这晚上肯定又睡不好了。真是可笑，真人之事问出来的答案不会有假。若他真无杀心，或许可以利用他一番。500年，新月夜。师姑，
我们在中心塔下日日等待，但这扇门从未为我们打开过。师祖他真的会见我们吗？难道你跟那些人一样浅薄？你要是害怕，你就走吧。不，师姑，我只是不知该怎么面对师祖。公主曾经说过，在这位师祖面前，试图掩藏自己是不可能的。我们只需要拿出最谦卑、最虔诚的姿态，将我们的心思都暴露给他。只要我继续坚持下去，师祖一定会被我触动的。蛇兄真是好心办坏事，我还没好好休息几天呢，又要上班了。弟子前来拜见师祖，还请师祖收下弟子。真是个勇士，竟然主动要求去面对那喜怒无常的祖宗，怪不得人家能当领头大佬，这个思想觉悟真不是盖的。我要是能跟他换换就好了。嗨，你竟然还未死！你们这些人怎么回事啊？见到我都说这话，我才不死呢！我要苟活着。你若是想要苟活，就离这里远一点。我倒是想啊。这师祖怎么回事啊？让我来上班也不给我个门禁卡，怎么进去啊？师姑，这小弟子恐怕不了解师祖的脾性，要不要提醒他？何必多管闲事？能在这么近的地方安全待着的，唯有你我二人。此人今日怕是要死在这塔下。师祖，我来上班啦！这怎么会？这个门是敲一敲就能进的吗？方才那个弟子是怎么进去的？不知道师祖会让我做什么？什么东西？这些都是我日常的生活用品，我从乾坤袋里掏出来的。但是我不太会用灵力，我就只会往外拿，不会往里收。放下你那些破烂，跟我来。师祖，外面那个人是死了吗？你觉得呢？为什么要杀他呀？比起那些能一眼看透的贪婪，我更讨厌那些已经失去脑子和灵魂的傀儡，连杀他的兴趣都提不起来。那为什么？他太吵了，令我有些厌烦。嫌烦就要动手吗？这祖宗好疯啊！好累啊，这比挤地铁还累。走不动了。师祖，弟子斗胆问一句，我们爬这么高是要干嘛去啊？不做什么。看来这祖宗是闲得太无聊了，就想玩死我。以前上班至少还能做个人，来到休闲世界打工，却只能做领导的玩具了。你先打扫这层。
别说，这视野倒真挺不错的，就是师祖喜怒无常的，有点破坏上班体验。不过，在这高塔里独自闭关500年，性格变扭曲了，也不奇怪。师祖，你看我多努力啊，干活呢。师兄，是你呀！我以为老板来查岗呢，吓我一跳。什么意思啊？你要带我去哪儿吗？还是师祖他又怎么了？刚刚就是他把我丢在这儿，也没跟我说个上下班时间啥的。啊？你要直接带我去找师祖吗？若不把他封印，定会屠灭整个邪府。灵火已与他融为一体，只要留他一命，给我们提供灵气即可。不如在此封印之上再加一道禁制，此禁制连着他全身经脉，可压制住他，令他无法自戕。即使他再痛苦，也不能求死。饶命啊！我什么也没干，是您的宠物带我进来的。师祖，我灵力低微，帮不了您，要不我先下班了哈。到底是什么情况？师祖，您是不是发烧了？我给您探探。紧紧握，彼岸绳索，让你我烙下份炽热，迷离不愁，鸳鸯执着，凝结成琥珀，望着眼前的叶落，轻一笔水墨。师祖，您听我解释，是您的宠物带我进来的，我绝对没有半点要冒犯您的意思。他竟然能缓解灵火带给我的灼烧之痛。